小翻一个手腕，反手绕腕，转到这儿，然后眼神慢慢看出去。好，绕头，转流头，搭，停住之后站稳，左脚延伸，两个手往远处，尽可能的往后，然后延伸。好，结束之后，搭到地上这个位置，直接一拍搭，
右手往下落，其实发力点是在你的手腕搭。好，踝脚往后走，转，留头。下一个动作，上右手，上右脚，上步，立脚接。好，有一个人下，膝盖下人起，有个这个，对吧？然后再是有一个，对，你要有一个找你，他确认一下啊，然后推找他，啊，然后再吸气，好，对，再这样，弯，对，不用那么长啊，弯，好，对，手再走出，啊。你的气息跟膝盖去跳舞，你会发现它一点都不简单啊！要你的浑身上下一定要有配合啊，一定要配合它。这是第一个啊。第二个就是我们的手，手一定要非常的柔软啊。对，我们学过形体的老师知道我们的手有个手语组合，就你的手3节的大臂、小臂、手腕、手背、手指尖，它一定要很柔软，它才会给人的感觉是一种女性柔美似水的感觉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地方你一定要有个手，有个让手，对手是卷起来的。对，有个，就划破这个时光，你看，感觉时光在你的手指尖当中流逝掉，像流沙一样的，它是一个滑，对，它是一个很松的一个动作，大，对，好的，阿叔，对，大，对，然后滑出去，好的，然后第二个动作是这里，你看提不能走肩，不能用肩膀带，用手肘带，对，提手肘，对，摊手指，好，一撇出去，马上让手腕，对，然后又推出去，好，这个推的手，我们固定一下啊，左手在肩前护肩位，右手在山宝位，但是你不要架那么直，你只能松一点，在这个地方，对，反面也是，我们摆一下啊。